天哪，又犯了一个致命的错误。哦，这错误犯的有点大了。哎呀呀呀，老了老了老了，没记性了。我给朋友们来看一下。刚刚去你这个构笼的时候，我才发现我又犯了一个致命的错误。不知道朋友们看到没有？你看，光脚丫。这一只小哥光脚丫，三杠灰。啊，典型的三杠灰，你看。发现这个也是的，你看，光脚丫，你看光脚丫，这两只小鸽子都是光脚丫。这只熊哥呢，是我去年秋赛的鸽子，530公里，64米。这羽鸽子呢，是我双关克王冠军的女儿，300公里28米，500公里46米。这一只小鸽子出的好漂亮呀，忘记带环了。还有这下面的。这只熊哥头上有一点白的，这羽熊哥是朋友何总支援我的，工棚获奖鸽子，76米。这羽雌哥呢，是我双关克王冠军的姐姐，这只鸽子呢，也是高位获奖鸽。我的天哪，你看这小鸽子出的多排场，这小鸽子出的多排场呀！哎呀，又忘记带环了，这不是看不起人吗？怎么又没给他们带环呢？前段时间来呢，也有一羽鸽子没套环。这羽鸽子你看漂亮吧，他的父亲是工棚获奖鸽子，是我们肥东陆总支援我的，血统靠谱慢。他的妈妈呢，是朋友强哥支援我的，400公里20米，500公里也是获奖鸽子，也没带环，也是光脚丫。哎，还是人老了，难怪我拍视频，有的网友在下面评论说老东西，整天就是玩鸽子，真的老了，没记性了。这鸽子怎么办呢？直接留种了，因为我本来给他们父母配对的目的也就是留种，现在呢也是歉意，留种吧。朋友们，像这样的无环的鸽子，你会喜欢吗？